国际形象影片21号在交通部首映。为了将坐落于中央山脉与海岸山脉之间的花东纵谷独特的地质地貌、四季不同的自然色彩，还有最具吸引力的部落文化体验介绍到国际，观光局特别邀请来自日本、韩国及智利的演员来拍摄他们与花东相遇的故事。在片中饰演父亲的日籍演员大西游西来台湾已经10年，他表示10年前他刚到台湾就曾只身环岛旅行，不过当时他还不会说中文。这次到花东拍片，他感受最深的就是台湾的人情味就是魅力。花东那边有很多美丽的风景，就是应该拍完吧，对，拍不完，对，但是我们是外国人嘛，所以不管我们去哪里，重点是台湾人的人情味就是魅力。同样来自日本的森野美孝在台湾只有1年，这次是首度到花东，内心非常激动。我亲眼看到花莲青翠的群山，蔚蓝的天空，然后美丽的海洋，我内心非常激动，希望很多人感动花莲的美。目前就读台湾大学中文系的韩国演员金真荣也是首度到花东，非常感动。我在台湾读大学，然后快4年了，然后可是我这是第一次去花莲玩的，然后我看到花莲七星潭啊，然后很多地方觉得好感动。 East of Taiwan 将以3种语言播出30秒、1分钟及3分钟等不同版本。为了加强跨国行销的力量，观光局也首度与 Sony Taiwan 合作，以 Sony 的运动摄影机拍下花东泛舟热气球与金针花海等精彩影像，并预计从24号起与 YouTube、 Sony 粉丝团、门市与 IG 联名行销，希望吸引更多外籍友人来台细细品味 East of Taiwan。 中央广播电台记者郑祥云、吴丽君在台北的采访报道。